现在我们要来测试这一台史托尔公司在1903左右开始生产的这一台 Stoller Record 打字机。史托尔公司它是在1858年的时候就开始成立了。那一开始是生产那个缝纫机，到了1903年的时候，记得是1903，那时候清朝末年的时候才开始生产打字机。那当然，它也生产的没有很多啊，它只生产到1次大战后，经济大萧条，2次大战前就结束了打字机的生产，所以这种打字机的产量非常的少。好 ，OK， 我们来测试一下。首先一样是装纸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卷纸一样极度的完美哈，这是我的打字机的几乎是一个标准。非常好卷，好，再来看一下 ，OK， 都很顺哦，试着打一下哈，好，稍微卡住 ，OK， 都没有问题，我们来打一个。好，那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这一部机器打起来都没有什么问题。那现在开始介绍，这个就是把纸压住的 ，OK。好，然后这个呢是完全只是把这个机器拖过来的杆子哦，它没有什么动作。那这个是换行杆，你可以看到它在换行，当然也可以卷回来。这个按钮就是释放钮。好，它的声音非常的好听哦，铃声好听，那它的动作的声音也很好听，那个金属声。那你可以看它的色带是用这样用卷的，当然你在动作的时候仔细看，它也会驱动。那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倒退键。好 ，OK， 基本上它的结构就这么简单。然后这个有一些小按钮啊，等到那个实际要操作的时候，我会再介绍。那后面一样有边界设定。好，那基本上这一台机器最重要就是第一，它产量非常的稀少；再来就是它的雕花非常的漂亮、繁复、美丽，打出来字非常的清楚，非常的漂亮。OK。那金属面完全几乎都没有生锈 ，OK， 德国制造的东西就是不一样。好，一样标准的德国键盘，有1、2、3的1哦，但是没有0要用 O 来代替。好 ，Y 跟 Z 的位置是对调的，其余都一样。好，基本上它是很多这种弯曲的线条，弯曲的线条。比一般正常的机器都还要多。来看一下弯曲的线条，很多很美的曲线哦。基本上那个年代那么古早的机器，不一定会这样子。非常的细致的机器，非常的细啊。这个就是边界设定，超级润滑的，超级棒。OK。那可以看到0很大片 ，OK， 好，那这些都是调节张力的东西，我已经都调整好了，没必要不要去调整它。每一条弹簧都没有生锈，机况非常完美，完美机况啊！欣赏一下，非常的漂亮。那因为它以前是生产缝纫机的所以它有很多设计都跟缝纫机非常像。
比如说这里有一个盛那个油的盘子，你点油的时候油太多会从这里滴下来，接着就新迄个油的所在。好 ，OK。那我们这一部机器就介绍到这里。好，看一下这部非常稀有而美丽的机器 ，Store Record，1909到1923之间生产。